was a close one, but it looks like the A team took it. The A team won the race. Next mission. Okay, thank you. And the B team, there will be a punishment. No. 古堡奇兵 ，A B 两队前往北加州纳帕酒乡。寻找一支失落的红酒。本赛段为美西任务的最后一个关卡了，赛后将在古堡公布两队的总成绩。该是公布成绩分胜负的时候喽，期待一下吧。哇，怎么那个处罚要先去呢？速度与激情，胜负揭晓。恭喜 A 队获胜 ，B 队输。现在不懂，我跟 Jessie， 我们俩开那个超跑算是很难开哈，怎么会有人勾卡开输成这个样子？对啊，好奇怪。队长，你要不要讲一下你怎么哈？其实我的成绩还是可以的，你一路撞过去，每一个挡你前面都把它撞翻。哪有啊？你哪有可以啊？好了，现在要进行就是他们的终极惩罚了。是的，是你们的惩罚就是眼前这两位有没有看到？辣味十足。哎，你的惩罚很好吧？看起来这个汤真的，虽然说上面那层红色是多了一些，但是汤头是非常香的。我大肠，你看好多料。我们在今天闻到其他很真的好香。不过今天来到这个餐厅，都要特别请一个老板帮我们介绍。是的，是的。介绍前面这两锅到底是什么样东西？怎么可以那么香又这么辣？看起来还这么好吃。是的，有请我们的北哥。介绍一下，土匪香菜的老板，谢谢大家，谢谢大家，谢谢大家。先介绍一下这间店吧。OK， 我们这个店呢，在这边大家都叫做土匪店。土匪店，老板就知道了。为什么要叫土北呢？因为我们做的就是湘西湖南菜嘛。哦，土北就对了。对，好，那前面这两锅，今天他们的惩罚叫这个呢，是我们这边相当有名的一道菜，但是我今天有特别加码。特别加进去，是，所以这是冰箱下面全是厚厚的一层辣椒。对，那如果说这个辣的程度呢？从一颗星到五颗星最辣来说，十三。一颗星到五颗星，其实你的意思说一颗星到五颗星是最辣，对的。就是如果一颗星是最不辣，然后五颗星是最辣的话，我们北哥说是13颗。13颗，这个是哪边的菜嘞？这个其实哈是川菜。川菜，对，川菜，哇，我们这边有很多能吃辣的，对，很能吃辣，对不对？重庆人，但是我也被他吓到。你也被他吓到？对。哇塞，好，那今天你们的这个啊。他们的挑战就是30分钟之内。我有一个问题，那问一下，这里头看起来蛮丰富的，大概这个食材啊，各方有哪些食材？介绍一下，很多种吧，陆海空都有。这里面对啊，反正就是陆海空，对啊。汤头是怎么做的？汤头是牛骨跟猪骨熬的，牛胫骨、猪骨，很好，看一下，你们多喝一点，还有虾在里面呢，对，你们多喝一点，头好壮壮，看起来很香啊，哈，对，哇，还不错，那好，那没问题了。他们的挑战呢，就是要在30分钟之内，四个人，我都想说四个人，因为这个太香了，看久真的很想吃。四个人30分钟之内要把它吃光。好，准备来了哈，预备，计时开始。麻辣江湖锅，麻辣江湖锅，我是来吃料，不是来吃辣椒的吗？他们夹辣椒，他们输了的，他们是输的，有没有看清楚？你好，你现在输的好惨。啊，谢谢。来点油，哎，给你汤，要不要汤啊？来，汤要吃香，吃饭要吃香。我们中国人来吃饭要吃香，真的。对，不能贴的。老板，把餐巾搭上。不要把我们服装的衣服弄脏了。走走走走走走。
我脱外套，我脱外套可以吗？要脱外套。其实你这件脱掉也行，我没不反对。你快点，快点。谢谢，谢谢。哎哎哎，汤汤汤汤，准备开始了哦。来来来，餐巾纸，餐巾纸，谢谢你们，谢谢你们，一人帮我添一碗这么好吃的辣椒啊！这里要分享啊，这个你看，这个真有感情啊，这你看，感情对啊，加多加多，感情升一口吗？加完汤他们就开始了，预备，准备好了没有？准备了哦，来来来来，起码了，你当判官。没有没有没有，我喜欢你。其实那个王总，你别误会，他们感情真的都很好。开始吃，他们感情真的都很好。我们一个一个来哈，志龙，你赶快先开始吃，你赶快先吃一口，快点快点快点。吃完刚刚的，吃一下，吃完想一下嘴巴第一口在嘴巴里，好不好？志龙，不要拿有不挨刀的，你先上。好，来吧，快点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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千年这句话，你只有30秒可以说你的感想，好吗？特别棒，好吃。慢慢说，慢慢说。像你平时一样慢慢说。快了！哈哈哈哈哈！对，快了！这就是救命用的，你还没吃完就在说。快！快！太棒了！你叫到我，叫到我。小姐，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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快点！赶紧吃，小姐。我已经吃了一半。你已经吃了，不管，赶快吃，吃完给大家知道一下你的感受。很辣。哦，是很辣。我手都在抖。水就这么多杯了哦。哎，对，没有没有，还没吃完你就喝。水不能续杯的。不能。那他们前面两个都吃得掉，你喝点汤，让大家知道汤的味道。哇，因为哇，你这个整碗是辣油，你知道吗？你美女啊，好了好了，来来，喜欢生头一刀，这个东西吃够辣吗？来来，我现在人在江湖身不由己，来吃一口，吃一口，吃一口。啊，这是江湖锅呀。这个是大肠嘛，对不对？大肠，猪大肠。加油。我真的很香，真的很香。你们吃肯定很辣不辣？辣不辣？但就是很辣。好了，加油，加油，加油！真的非常好吃。一个重庆人来说，你觉得这辣不辣？我觉得非常好吃，这个辣吧。再来点，哎，再来点，肯定辣。再来，再来，这个辣我都有点受不了。好，还觉得不够，还自己加，对不对？那我们就不打扰，赶快让我们把这吃完了哈。赶快吃吧，加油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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你们知道什么感觉吗？就是。痛并快乐，我们快吃完了，加油加油！老板老板，那我们来问你一下，觉得今天这个惩罚他们这样子算是过关了吗？娟娟啊，我觉得菜可以不用吃，把汤喝掉。让他们过关嘛，汤还是精华，对啊，很多汤里面这个才是精华，对，汤还是精华，吃几个小时啊，没错没错，好，汤是精华，喝汤来，干杯，卢卡斯，干杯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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来，干杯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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干杯干杯，就这样很干了，哦，啊，如果你这么。需要到这里来的吧？对，所以老师特写，我要确定他有喝掉。其实我是真的想喝一口尝尝。那你要喝干的，来，干杯是不一样的意思。请喝一口，来，喝一口吧，来，喝一口，喝一口。想着你。哦。哇，如果真的让你干三口，可以。他冒汗了，真的。他冒汗了。那真喝。真喝了，好了，真喝了。这才是汉子啊！好，来坐坐坐坐。你说要喝，你才沾一口。那水哥他们今天这样子算过关了吧？过了吗？不沾一口吗？我看我的汗比你还多。你过关过关了，我的。恭喜兵队，辣味十足，过关！谢谢磊哥，谢谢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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回去要看很久了，辛苦你了，好不好？按摩按摩，马上起，马上起，按摩，未知的未知的未知，没有了，没有被吃光了，喂水喂水喂水，给你按摩，好棒！开车不能让他，在我都想开车，哎呀，来自韩国的这种手工的按摩椅，你喜欢吗？太喜欢了。
没意思，没意思，是有意思吧？谁讲？谁讲？啊，有意思，有意思。没关系，没关系。哎呀，离开 Vegas 好遗憾，我觉得没玩够。肯定舍不得，对不对？昨天晚上太亢奋了。大学生有什么趣事吗？没想到，没想到吃的大部分让我生意也有。没想到什么？没想到生意也有。没有，你不觉得那个天幕很贵吗？我真的整条街的天花板都没吃过。对，你知道配那个音乐好好好。巨大的 party。对，主要是它那个画面也是真的是。而且你们发现那个视觉冲击力很大。那是应该是街头艺人那个手环手机。哎，是啊，那好特别啊。没有特别。其实就是那个最厉害的。哎呀，就离开了，真的觉得他比你还厉害。我也这么觉得，虽然我没有去过纽约。不是，主要是它的特点什么呢？就是它的特点是，很多的就是艺人啊，这些表演，不要说你接受艺人啊，你看咱们都知道，就连猫王后来都常住那儿。反正我知道，像我喜欢那个 Celine Dion 啊，他们也常年都在那边演出，就经常会在那边演出。所以说，像咱们喜欢看那些表演啊、什么秀啊这些，我觉得在拉斯维加斯也是很棒的。他们穿的也很敬业。就演什么穿什么，那是很皮。还有那个学那个杰克逊的那个，啊 ，Michael Jackson， 对，那个也很厉害，那个后来拍了。对呀，我觉得真的，小雪在那儿跳，跟他们跳舞的时候，我好想拿一个那个盘子去帮你去，哎，给点给点。然后小雪在旁边叫，哎，卢卡在把你把车停下来，让小雪在旁边。我跟你讲，要把它丢下吗？对，我觉得这样特别适合小雪。然后那个，我们每年过来看一下。我就想去那个心脏病餐厅当服务员，我觉得好酷啊，可以打人家屁股。没有，我们去被打的时候我就不行了。不是，我真的已经眼泪的笑出来。我后来跟我说新哥，我也哭了，但是笑了。我们还以为他们那个惩罚是多好吃汉堡，就没有，我以为就是随便打打，没想到一叮声巨响的时候，我跟你说把我吓坏了。第一声的时候，我脑子也不明白，太好笑了。我们接下来的好长的时间要靠回味在拉斯维加斯的这个愉快来度日了，因为这个回旧金山的时间好像很长，跳开一两天吧，没有那么久的，没有到那么久了，司机师傅辛苦了。几个小时啊？司机师傅，不是，你要想想几个小时以后可以休息吗？再过几个小时？是。那真的是好远啊。开车依然这么猛，你累不累啊？看来我有那么一点点。要不要我替你开？那还是他累一点。我是有美国驾照的人哦。他说他要开车，那不好，危险。谁说的？我在北京开车还挺好的吧？在北京的都是马路杀手。这个也是，在北京开车基本上在这边也差不多。我从 Vegas 开过来也好久一段时间了。对啊，是不是快到旧金山了呀？这坐的腰都快断了。哇！哎呀，马上到旧金山了，咱们的这个任务也算是接近尾声了哈，队长。又更惆怅了。对呀，啊，我觉得还挺开心的，就我觉得就这20多天还挺好玩的，跟大家在一起多好玩啊，对吧？我们天天。吃了就睡，要说拜拜了。对啊，还是有点舍不得你们哥，去北京一定要找我玩哦。好。哎，查尔普达卡米达，查尔普达卡米达，哎，要回去了。到旧金山差不多结束。对啊，我们旧金山走了嘛。
在同一首日对吗？睡着。就是那个Take Me Home Country Road。哦，太棒了，对啊，对啊，好不好？一路走来始终如一。OK， 那我先起去哈一杯。好。Almost heaven, as Virginia.先完成任务得三分，后完成任务得一分，共同完成任务各得二分。节目组回到旧金山后，为了使两队都有最后冲刺分数的机会，特别举行一场随机任务，也给目前积分落后的 B 队有反败为胜的机会。现在进行随机任务，这次的关卡游戏名称叫做兵来将挡，顾名思义呢，就是会由我们两边主持人各抽出一位参赛者，好不好？随机抽样哦。大家抽出来之后都在这儿。是，然后参赛者各一位，两队各一位抽出来之后呢，进行剪刀石头布的比赛。兵来将挡，顾名思义，输的那一方赶快拿起这个盾牌挡你的脸，赢的那一方就把水泼过去。游戏规则清楚了没有？清楚了，清楚了。好，那准备进行了，来，谢谢你们的反应啊。这次请先抽出你们那边的，对，那就这张吧。哎呦，这么快！哪位？哪位？哪位？好，来，我了，我了，我了。来来来来来，可以的，来来来来来来，先看到这边了，这边要进行抽了，我来抽一个。一、二、三、四，我来，这一个好了。好。好，非常好。来来来来。准备快出来了哈！记得记得，我们是什么猪队友？我们在这边，默默的为了记得哦。比赛分为三战两胜制，好不好？对，只要赢先赢的两把就赢了哈。OK， 来 ，Yes， 小雪，小雪，加油加油，我们最后一把，来，剪刀石头布了哈。来来来来，剪刀由我帮到这里。我那是剪刀石头布与石头 ，OK， 剪刀石头布。好，来来来，您先抽，我再抽一个，你去热吗？来下一个，下一个，下一个，来七把刀，七把刀，你和你和你，对上，对上哪一位呢？大家随时听好主持人这边哈，来，一、二、三，燃起！好来了，来了，说剪刀石头布开始哦，就要开始了，这时候看，就看他舍不舍得了，好来，快快快来，剪刀石头布。两千，两千，这么高要干嘛？来，继续来第二圈。等一等，再剪。剪刀石头布。太快了！
不能这样，你这样不行。是害人，不是害人，不对，这不对，这不对。这个你就只能自己泼自己来解决。赶快，自己泼。好，丑一又丑一又来，丑一丑一来，丑一丑一。这个算他输了呀。那丑一丑一来，这个他自己就泼自己了。来，剪刀石头布。你真的只能泼自己了，你只能这样解决这一切了。这个你真的得破一下，你刚刚已经耍赖了。我没有耍赖，你有。他已经耍赖了呀。他犹豫了。好了，随便你了，那你喝掉吧。你既然要当英雄救美，别喝他。你知道这水哪来的？快点，自己泼自己好了。泼自己吧。所以这边算你输了。好，来剩两个。来，下一个。工作人员。先来擦一下，来，下一个，叶梅，这边好，来下一组，我拿错边了，来准备了，这样，下一组，来一二三，不要讲话，你闭嘴，一二三，小雪，等会儿，我跟他是好朋友，要翻脸了吗？我的旁边有很多空间，你知道吗？来，剪。我这边也卖好了，好了，你也有小雪，没有感言，好了，快点来，这边很多空间，不要挣扎了，来剪刀石头布，剪刀石头布，剪刀石头布。仔细听主持人这边发了，不然大家以为我们有十台摄影机这样拍哦。来哦，这边快做最后了，黄志龙，快，剪刀石头布了哦。来，预备了啊，剪刀石头布。目前 A 队获得3分， B 队只有一个赢嘛，对不对？获得1分，赢的那个是谁？悄悄的、默默的、奇怪的赢。对他那个赢，那个根本是这边放水。对，好了，总之耍赖跟我抢这个，他还放水。对呀、啊，你怎么耍赖跟他抢这个？我以为我输了，你知道吗？总之，恭喜 A 队获胜。我们一定要先到。这边好漂亮，怎么感觉这边空气这么安全就好。因为去庄园啊，庄园肯定是要在就是山清水秀的地方，肯定是路比较不太好走的地方。哎，他们那个 A 队的车一直跟在我们后面甩都甩不掉。哎，卢卡斯，你开快点。没事，那也是在我们后面。我们这个不是说好了要赢的吗？这次赢了我们就赢了，好吗？我记得我们积分，你每次都这样讲，积分应该差不了多少，对不对？对，应该是我觉得差不多。这回我们要用团队的力量一起啊！哇，哎，这真的好漂亮哎，像童话世界一样，那个小房子那种斜斜的，然后还有粉蓝色的红色的房子。我觉得应该是对的，因为我觉得葡萄酒庄就应该建在这样的地方啊，葡萄都会长得漂亮一点。看哦，等一下，搞不好看得到。对，这里人不是这样多的。哎，这个有点像哎，有点像，我觉得有点像那个。这边好大，导航是对的哈。对啊，哦，那肯定就对了。我们来喽。哎，有哎，有什么？他晒的那些，哦，看起来有点像哎。哎，几把刀，你这边方向到底对不对啊？这边有匹马呀。对的，对，前面 B 队在开啊。可是这看起来都不像有个庄园啊。他们从来没有带过路。这一季蛮不错的哦，山很绿。
你要走错了怎么办呢？应该没问题啦。这好像就山里面，你看这旁边都是那种小房子什么的。B 队就在前面啊，对啊，他们走应该没错的，他们也往前方。反正就错了一起错，对不对？转到快递员哦。哎，是不是这边啊？哎，刚转进去。哎，阿罗吗？阿罗呢？你这个有点像哦。是这个像庄园呢。对对对对对。感觉跟其他房子不大一样嘛。对啊。是到庄园啦，他们在前面。哎，这建筑很特别。对啊，还有个小水道，好像很老的一个。不错。啊。大家可以看到，我现在是在一个这个算是一个古堡里面呢，算是一个非常老的古迹里面，然后来到的是一个红酒庄园。首先，我们介绍我们庄园的主人 Kenny 哥，你好。你好，你好，你好，你好。今天很开心来到这个红酒的庄园，然后想请你稍微介绍一下这个庄园的历史跟由来，以及你把它买下来的过程。好，谢谢。我们先喝一杯吧。啊，先喝一杯，好。对，小弟我个人工作的时候是不喝酒，但是今天工作就是必须喝酒，那我也没办法。我们的工作就是喝酒，好好的工作，谢谢。这个是2006年的酒，哇，好顺哦，谢谢，非常顺，这个是比较带法国口味的，香气还是都在的那种。对啊，这个酒庄呢建于1890年。开建的时候是1885年，他花了5年时间把这个酒庄建起来，盖了5年的时间把这整个酒庄。对 ，OK， 因为当时这个人呢，就是他，他叫 Henry Ells，Henry Ells， 所以这个酒庄的名字叫 Alliston， 前面就是 Ells， 他后面加了 Ten，Alliston，OK， 然后三藩市有条街呢，就是为了纪念他，就是为了纪念他，对，叫 Ells Street， 在那个 Union Square 附近。OK， 这是他太太 Elizabeth。Felisa， 他当年造这个东西呢，就是为了给他太太在夏天度假用。哦，这是一个度假，夏天度假的一个。对啊，然后当年他造到这里呢，就是因为铁路修到这边，你们门口走过来有条铁路，就是因为铁路修到这边，所以他们。到这边来。我们楼下还有一个石头，不知道你们有没有看到，那个是拴马桩。拴马桩。因为当年那个时候是没电，没有汽车，所以他们从铁路下面过来的时候还要坐马车进来。哦，那听说这个艾森他是把这个红酒的这个技术引进来的人，是不是？不是红酒技术引进来，在这之前呢，很多红酒呢都是从欧洲进来的。是，他是把红酒种植业引到美国来的。红酒的种植业引到美国来。当年红酒种植业，你们都听说过纳巴？纳巴。纳巴呢是实际上这边 Livermore Valley 比纳巴还要早。哦。当年有3家公司在这边做种红酒，种葡萄，Alliston 就是其中的一个，就是 Henry Ells 就是其中的一个，还有一个叫 Cocchini， 还有一个叫 Winty，OK， 通通都还在，都还在，而且都做得比较好 ，OK， 这个听完这个介绍，觉得今天很特别，可以在一个古色古香的古迹里面，然后品尝红酒，那接下来就是我们的队员即将来到这边。谢谢你，欢迎你们狂野美西，谢谢。
啊，欢迎各位来到 Alliston 酒庄。我是这边的庄主。庄主。啊，又是你们今天的任务官。你好，你好。你们今天的任务呢，要到这里找一瓶像这样的红酒。应该不是太哎，那我们找到了。谢谢。这个酒庄就藏在里面。哦，是的。啊，这个酒就藏在里面，不是酒庄。然后呢，那个里面的家具呢都是18世纪的，所以呢，请你们要当心一点。哇，那随便弄坏一个，我们就不用回去了，除草除一辈子了。那我留在这里打工行不行？行。把草除干净。下去。然后我现在呢，就是预祝你们 good luck。请进。好，走走走。请问我们找什么红酒？就找这支红酒。这支叫什么？对，这支红酒叫 Alice。Alice。对。Alice。好的。好，走了，走了。请请。没有其他提示吗 ？Thank you。没有其他提示。没有了。Good luck。哇。他们一定会藏在一个奇怪的地方。姐姐，哎，小心家具。18世纪的吧？行的，这里面肯定没有，就空的。都是18世纪的，没有。古董，这是古董。摔坏了之后爆。哦耶，找到了！真的吗？真的，那不是男的。不会吧？是小心妈妈玩弄。这里是空的。小姐，没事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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应该是在那个。是不是？对对对对对。哎，宝。输赢就看这一局，输赢这次一定要找到，分散分散，我们要分散找，输赢就这一局了，真的分散分散。那你到底刚刚有没有找到？刚没有没有，你先跟着 B 队他们找到就抢过来。一二三，抢抢抢，要快点走。咱们现在已经落后了，我跟你说，就差一点点。如果我们能找到，我们先找到，咱们就翻盘，咱们就赢了。快快快快！这个太大了，应该不是，应该不是，是那个红色瓶子的，刚才那个叫什么什么？哎 ，Alliston， 对。哇！哇，这好壁炉，打不开。会不会在这儿吧？哎，那里边有壁炉哎，应该是室温太高。还在燃烧的壁炉。这里面有没有人找过？哇，真的是古董家具，好漂亮！哇，看看看，这家伙我只在电影里看过。可是并没有酒啊。会不会在这里？找到，找到！这庆祝用，庆祝用。这个找到就可以庆祝用的。请，好美。这家伙我只在电影里看过。可是并没有酒，好吗？会不会在这里？很好啊！哎，别管椅子，他们上来了。小心点，小心点，小心，小心啊！清单，清单，没有，那里面我看过了，没有。每次都藏得好深。哎，他真的会弹琴哎。哇塞！其实我也会弹呢。你们还有谁会弹的吗？我也会弹啊。对啊，你没弹的吗？欣赏一下，欣赏一下，从来没有跟过他会。来，我来弹一下。这个音不准。不能带走。你想带我做什么？哎，小心把这灯给撞坏了。我要拆门拆一半吧。你想干嘛呢？没有，他们不懂。你们又在吃，你们又在吃，都又吃的给我。进这种古董的房间，我都不敢进，我好害怕。哎，这里边是。你先帮我躺一下，你帮我躺一下。哎，我躺了。搞不好在这里面有。这没有啊，锁起来的。
快，他们扫一名战地。不是耍赖，队长，你们就是靠耍赖赢的吗？没有，你们就是靠耍赖赢的。跟自龙学的，我一向都是靠战术。嗯，没有。那个找过了，这个吗？贵州找过了，下面找过了，上面没找。下面没找过，下面找过，上面没找过。哦，话都不会说了。写的字儿嘛，妈的 ，Alice， 找找你，不会在这儿。谁刚才？我找到了。真的吗？是这个吗？不吧，不是啦。好多红酒哟。不是那个，不是那个，是个红色的，写的那个 Alice 那个，是这个。我找到了，我找到了！不是这个，别睡了，别睡了。但是不是这个，瓶子不是这个，社长，不是不是这个，你放着，是个红色的瓶子。我们找到了，对呀，我找到了，你也没黑，我们找到了，我们找到了，我们找到了，对，咱们找到了，找到酒，但不是那一瓶，不是那一瓶，不是那一瓶啊！队长，你认真点吧，是红色的吗？我找到了，在这儿，在这后面。不对不对，那一瓶的颜色比较特别，我记得是叫红的，是一张红的纸，红的纸，红的纸，不是。我找到了，我找到了，我找到了，是这儿，我找到了。说要找一样，这次找到的。我们这次，我们这次输在体力上，不如他们。我先看见的。这里还有第三题。救命！救命！我没有找到。我没有找到。只有一箱。太可惜了。制作单位怎么摆了酒，摆了一箱。哪有说看到就赢了？一定是拿到才叫赢的。拿到了！拿到了！拿到了！没有抢，没有抢啊！你们直接看到了。是，明明是我那天发现的。是什么争议吗？哇塞！我先看到的，他们是抢的。没有抢，是抢输了吗？先把那个任务官关子。任务官要求要找跟他一模一样的。一模一样的这一只马，找到了吗？来，我看一下。找到了。啊，找到了！绝对一样。找到了，找到了，找到了，好，那就非常恭喜 A 队在这一关获胜。不厉害，哎，没关系。你们知道刚刚这个里面是古迹吗？
知道啊，知道。你们在里面有没有乱翻乱动？很吵，有很吵吗？应该还好吧。小姐有很吵的过程，还 OK 吧？还不错，就觉得后面有人。哎呀，里面那个凉凉的，没有了。我刚刚是不是一直听到小雪的声音在？没有，没有，没有。是不是这个小雪这个声音是不是吵到这个女主人有一点？小姐，你们带朋友出来，赶紧跟小雪那一位是谁介绍一下？我们私下的，我们私下的，就是不好意思啊。好了，恭喜 A 队在这一关获胜。接下来要颁布总成绩了，是的，让我带你们去这个酒庄的 party room， 公布总成绩，走， go go go， 没关系，我们不一定要输啊，说不定还赢呢。我们要把这个酒喝掉吗？不一定啊，走吧走吧走吧。每次都就是哪有每次，真是来第一。狂野美系真人实境秀第一季正式圆满达成。胜负已经非常清楚明显了，对，优胜的队伍就是我们的 AP。但是呢，这个失败的 B team， 你们也不要觉得太气馁，是的，你们可以获得帮 A team 倒香槟的机会，不要太近了，好，有机会的，有机会的，对不对？我们还有机会的，是不是？一定还有，对，我们还有机会的哦。然后这一次特别感谢这个，我们去了这么多好玩、好看的地方，然后体验了这么多不同的文化，要特别感谢喜悦旅游集团的赞助。是的，让我们有请这个陈总。大家好，是，一个月来辛苦了，这个非常的精彩啊，是，这一次的 ending 是一个 perfect 完美的 ending， 在这个酒庄这么美的 Elliston Vineyards， 是我们请 Kenny 酒庄老板，谢谢各位给我机会，然后你们在这里多喝点酒，水比较贵，酒也能喝。这次吃到这么喝到好喝的酒之前，我们还吃了非常多好吃的菜，对，也要特别谢谢土匪香菜的老板，谢谢菜哥，王董，王董喝多了吗？有没有什么话要对各位观众朋友以及我们大家说？来硅谷记得找匪哥吃最好的香菜，记得来到这边。要先找喜悦旅游，安排好吃好玩的，同时呢，就是去吃好吃的，喝好喝的酒。非常谢谢你们，谢谢。然后这一次呢，这个 A team 赢了，也不是只有香槟可以喝了。对，优胜队伍是不是？是的，我们是由喜悦旅游集团还有武汉旅游来提供有一笔奖金。有一笔奖金啊！是的，来，我们请，请支票进来。支票。2万美元就是直接颁发给他们的吗？对，我们会请那个陈总闪一下，好不好？陈总，进行一个签名的仪式了。我们有风度祝福他们，对，祝福。太棒了，一切尽在乎。哇。队长来说好了，好不好？就是拿到这个钱有什么规划？对，30秒。因为要尊敬一下我们的对手，所以我们请别林吃个好吃的，最有名的麦当劳可以吗？谢谢。队长，队长先拿60%走，队员。耶！恭喜你们，恭喜！像这个这么开心的状况下，我们可以开香槟啦！是，哇，这个来真的耶！耶！我应该请 B team 来帮忙。
没有这么好的酒，不让庄园的主人来倒。我好火啊！没有赢到钱，但我们要赢到酒。是，哎，毕婷也发表一下感言嘛，这一次这么的开心的一个行，虽然说输了，但是也可以稍微说一下。对啊，都相处了一个月。哎，这个拿走。